什么情况下升级自震隔音？当你觉得车子的轮胎噪音让你受不了，风切声很吵杂，或者是车内有一种共鸣，你就可以来升级自震隔音。Lexus 的 LM500，今天来做4轮自震，底盘自震，叶子板、后门板。风切声从迎风面进来，迎风面进来之后，它会透过叶子板传到车内。LM 已经有非常多的客人来升级，他们说这个 LM 的车的后座会有一种共鸣声，所以他做了这个底盘，轮胎的噪音跟风切声就会降低。再做叶子板，车内的共鸣，再加上底盘的自震，共鸣声音就会变小。这声音不一样，我们的 LM 来敲敲看，这声音是不是这种声音？很扎实的声音。后门板都有做，你看这个声音。如果你的车子也是 LM 或者是其他车型想要升级这个自震隔音，依照每台车型做法不同，材料用料也不同，施工还是最关键的。全红采用 ASG 无毒隔音至震垫，10年保固，可施工范围包括引擎盖、车顶、尾门、4轮轮拱、底盘、门板，不只隔绝外部噪音，也能有效降低喇叭所产生的共鸣声，打造出良好舒适的视听体验。如果你的车子要升级，我们全有30年的经验，超过35万辆的使用案例，全台13间服务据点，我们期待为您服务，谢谢。